们来稍微享受一下出货的感觉，看能不能。能吗？打这罐牛奶。加放。没有，他是抓不住。红泡乔巴，黑胡子，甩打。这种台也要水打，厉害吧？可不可以用撞的就好了？可以。拿东西撞它就好了。要拿什么东西撞它？它也回丢呢。我去抓后面的来撞它就好。哦，这盒出货的生意还不错呢。空空。黄金衣。甩打。甩不过去。放弃。不玩了，不玩了。出货感，就2盒。哭哭。原本想说玩一个出货感，结果只出了2个东西，一个牛奶，它是存钱筒啊。哦。这个就公仔，我们再去玩一下其他的。我们为什么要去玩那个有挡板的？哦。结果隔壁有一个无挡板的。它没有手套哎。哎。所以它会服吗？所以它无挡板啊。没有手套没关系，但是重点要会服。射出来。转一转一转一。哎，不是转一转一转一。对啊。呼。哦。有了。呼。嘿，啊，他躺下来不会浮。躺下来就不会浮了。哇，傻眼呢。那插这一盒呢？觉得还是不要。哇，这根本空气吧？空。好了，我们再去玩其他的东西，我们就随便打。有了，好。要出货了。是吗？那我先插这个。我想要拿一个东西去它45度角那边，跟它一起贴着。它下来了。哎，它怎么放啊？放。哦。因为它上升够快，上升第一拍会放。这个哦，来，哎，打不到。拨，是吧？这样算甩打吗？是好像也算了。拨，哎，哇，卡在这边了。吸它一下。这什么鬼？所以我们先把它这样子，因为它下去是偏慢，应该可以这样子打一下。出货！哎，泡烫，甩打。这可以甩打吗？应该是可以的。推，他感觉差一点推到呢。后面那盒好像可以动哎。对啊。推不到。撞它。怎么撞？用后面那一盒撞它。对啊，试试看。哎，有撞！哎，下去会打出来吗？应该不太可能。打！哎，这样子应该可以甩打得到了吧？
只是它下去爪位都是刚好一爪顶到。哎，推到一点。哎呦！哦，他差点抓住哎。两盒就好了。2盒就好。拿不出来。对。好了，我们打了2个长盒，享受一个出货感。出货。好，那我们再去玩一下下一台吧。好哦。那你全部拿不下来吗？你说那些啊？哎呀。拉看，10秒，到这边剩。太短了。对啊，怎么拉？这个拉得下来吗？拿不下来，算了。这个拿不到啊。这个呢？这几盒下来。哎，这里有出货感。哦，终于出了。这里有出货感。哈哈哈哈，爽！再来。能不能再来个1、2盒呢？不贪心，2盒。熊本就被拿进去了。甩不到那个点。这几拍啊？正2，非常的2。哎，有了。喂，它是靠后面。真的，我也是。哎，出来！哎，没了，后面没东西了啦。哎，差点呢，捏它的脚。应该只是一爪，看能不能一爪拨到它就好了。这样子拨，拨。哇，哎，它有拖哎。上面那个可以再下来吗？你说这个？没有，好像拿不下。哎，你被它压下去了。哦，不行。应该是可以的。再来猫体，它只要那1盒鲁夫下来，它那3盒就崩掉了。打，出来！哎，崩了！这才是出货感啊！出货感来咯！来吼一个！这才是出货感！真的，好感！哎，怎么没有下来？这盒总有了吧？吼！撞它！撞它！就说撞它吧。来，撞！哎，结果立在那。甩打，通通打出来。打！会打什么打？有啊，他没有，他要往前啊。你看哦，打！好了，这个熊本应该抓起来，它会撞后面的掉出来。没有哎，鲁夫应该要下来才对啊。来了。撞！崩了，不行，他前面卡住了。甩打，打他后面的。哎，可以哦，甩到他后面去。哎，那个洞啊，够他。最后1盒。对啊，再1盒就好了。就是你了，鲁夫，戳！哦，吓死了！再1盒。啊，再1盒吗？看能不能。没赛啊！好像不行了。哎，他这个是什么？不知道，不要乱讲了。出了。那什么 ？SKY 一下。嘿。
有了，看好，就是这一下，2盒至少出一个吧。2盒都没有。有了呗，死也要把它打出来。很坚持呢。我就好奇这个是什么东西啊？不知道是什么 ？SKY， 好像是那个呢。哪个？啊，围巾呐，像不像围巾？哦。那我们总共就打这样子吧。然后还有前面的，我们这一集就是享受出货感就好了。这一集应该满满的出货感了，一直出货。对，疯狂出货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到这里吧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订阅我的频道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